松香与助焊膏究竟有何不同？今天我们就来一探究竟。当导线遇上松香，电路板的焊接变得轻而易举，而助焊膏同样能让我们轻松完成焊接。接下来，我们再使用白钢刀进行测试。涂上松香和助焊膏后，仔细观察它们的反应。松香在加热时，焊锡呈现出珠子状，并不粘附在其表面；而助焊膏在加热后，不仅融化并蒸发，还带走了金属上的氧化膜，焊锡因此紧密地贴合在焊接面上，牢固不易脱落。与松香相比，松香轻轻一抠就掉了，而助焊膏的焊接效果更为出色。对于金属薄片的焊接，助焊膏无疑是最佳选择。